焦糖苹果散发洋葱香。今天是4月1日愚人节，今天教你们整几款估计不到的食物，例如这个焦糖苹果。其实它不是苹果来的，想知点煮看片吧。先将洋葱叮2至3分钟，洋葱变软之后去皮，拎去洋葱中心之后插入雪条棍，然后将糖放落去锅度加热，落淡忌廉、牛油、水和粟粉捞匀，煮到结身之后就淋在洋葱度，咁就完成咗假嘅焦糖苹果。冻咗之后香脆又甜美，但系完全冇苹果味噶。今日就整蛊下朋友啦！